下五，孟子曰：“是非未平也，而有时乎未平；取鸡非未样也，而有时乎未样。未平者，此尊居卑，此父居贫；此尊居卑，此父居贫。呜呼！宜乎！”报官即唾。孔子常为伟立矣，曰：“会稽荡而已矣。”常为甚田矣，曰：“牛羊茁壮长而已矣。”位卑而言高罪也，立乎人之本朝而道不行耻也。